吃不胖的小姨妈来喽，看看我们今天吃什么。大面藕，先来点汽水。一定不能少的肥宅快乐水。满足。非常 nice。面藕超多汁，再来一串。一口下去爽翻了，这汁也太稠太爽了，被汤汁浸泡的面藕真的是绝了。我可真是个撸串小达人，吃个面藕都要这么有仪式感，还是我的大金叉实在。吃使我快乐，哈哈，光吃不胖更快乐。吃吃，接着吃，就是吃吃吃，不要胖胖胖。太能吃了吧，一大盆面我都没了。嗯，餐之后油腻之后，来一个呀！Yes， 记得关注我。